其君昭靖于西楚，亦略四度于北魏，大忠大孝，治人治民，故造化之不足，着圣帝以立功，复朝复国，尽孝尽忠，九天威灵显化大天尊。圣帝宝告，圣帝宝告，圣帝宝告。于乾隆9刻9，至心归命于太上神威，英文神武，军中大义，高洁清廉，运协皇福，得宠远政，掌儒释道教之权，观天地人才之柄，上司36天，星辰云汉，下辖72地，名累幽风，并诸生功德，延寿丹书，知定死罪过，国命推及，考察诸佛诸神，监制群仙群职，高正正果，无量度人，万灵万神，至上至尊，伏魔大帝，关圣帝君，大悲大愿，大圣大慈，真人显灵，忠孝祖师，昭明御海大天尊，明皇高上帝。圣帝新宝告，圣帝新宝告，圣帝新宝告。至心归命于军中大义，雄武英文，在三分国祚之时，汉贼体容两地，见万世人臣之急，心想祭足千秋，心灵通塞于古今，至刚至大，誓愿挽回服结束，存道存人，孕育苍穹，任18天皇而继承，直服君阙，浑3000世界于瓜囊，孰主宰，孰刚为？个个大元在上，自东西，自南北，隆隆主气朝元，作圣贤仙佛之军师，洒6天半登大宝，主升降龙屋之运会，10万劫普渡慈航，佛正盖天，恩禅旷楚，大悲大愿，大圣大慈，太平开天，普渡黄云，中天至圣仁义普佛，玉皇大天尊，全灵高上帝。中天至圣仁义普佛，玉皇大天尊，全灵高上帝。中天至圣仁义普佛，玉皇大天尊，全灵高上帝。9刻手。关圣帝君，善比真君。帝是汉关圣帝，是以大众天人，世上不齐等事，全凭一点真心，正直光明不屈，死生顺命当分。一场下游旱季，结盟黄河3人，桃园民众千里，单刀定竹为君，一朝民来民去，孙吴渭海超山。上帝怜悯忠耿，不啻兴化幽冥，令帝日游天下，鉴别终命分工，一切贪残奸巧，还常过报君君。岁届读书文士，定级官宦君民，以休妻父母，切莫圈套乡邻，贫富先交朋友，朋友乃是5人，细心内外平等，何妨简难灾根？曹操无理生死，现今受罪忧民，武侯只缘忠义，幽冥群奉为神，直心直受征途，巧计巧来破因，有过朝如日月，无私天地同权。果然儿女不狂，到处会怕神奇。
弟弟争能争胜，往往越见越甜。快快收心猛醒，修修愈过愈深。三生轮回恶趣，千载祸骂难尽。地间天减情罪，舌剑犯诸乃门。有恨独心狼妇，花言错讽相亲。说夫骂公骂婆，令弟一剑生嗔。余向挥刀口腹，分斩母子平均。可喜平人孝子，朝夕满伴人心。霎时风驰女马，夺回万里红军。欲求长生日子，急于自杀放生。不食牛犬等肉，何免劳役求行？男女争凤地名，遇难必自降临。战场驱逐鬼魅，刀光雷雨血人。故国报责不改，故而家绝侧心。富贵永昌易逝，眉寿永无灾亲。如有回法妄想，都趁七孔于门。不须生身人世，何宜地狱呻吟？那时悔过已晚，及早佩服法文。回头诸恶莫作，勉励众善奉行。